姐，咱还去哪儿啊？你说他能去哪儿呢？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他今天早上出去散步，就再也没回来。那他是不是跟你赌气走的呀？哎呀，没有。咱们报案吧。怎么报？他一个大活人，又是知识分子，神志清醒的，他还能走丢了？那万一有什么意外呢？咱报个失踪案吧。你说我怎么就这么倒霉呢？你还说，还不都怪你，天天嘟嘟囔囔的，老让他给你挣钱，你把他吵烦了，他这会儿啊，找个地方躲清静呢。你也烦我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事儿真是弄的是。所长，哎，您找我？童教授还是没有找到，他爱人呢已经向当地派出所报失踪了，事关重大，你马上联系一下，看能不能够发布寻人启事。我呢赶紧向市领导汇报。好吧。喂，哦，是白老师啊，童教授有什么消息吗？什么？童教授怎么了？快走，去童教授家，他被人绑架了。绑匪在电话里怎么说？电话里说要500万才能够放人。500万？这个童教授具体做什么工作的？童教授是糖尿病中药开发的著名学者，他带领科研小组研制的糖叔1号配方啊，是目前国际上治疗糖尿病的尖端技术。现在要求购买专利的单位有10几家，但是和我们的要求差距太大。你们的要求是什么？专利转让3000万。了解配方具体情况的人都有谁？除了童教授就是我，还有童教授的助手周晓彤。配方现在保存在什么地方？童教授把配方保存在实验室的专用电脑里，密码只有我和童教授知道。喂，你好，新队值班刑警唐辉。明白。宋队，来，你看，这是一枚右脚嫌疑，流血留下的43码，主人的身高应该在1.76米到7、8之间。这是一枚左脚的脚后跟鞋印，皮鞋留下的。来，这是个车辙的轮胎印，很明显是辆越野车。死者年龄大约在24至30岁之间，身高1.67米，被扼颈窒息致死，身上多处软组织被损伤，内衣被撕裂，有激烈厮打的痕迹，可能遭到过性侵犯，但是在体内没有发现精液。从胃内容物来判断，死亡时间应该是在24小时之前。就是说，前天17号的午夜时分。没错。案发现场那么偏僻，一个女孩子怎么可能深夜来到这种地方呢？所以，被害人跟凶手偶然的相遇的可能性不大。只有2种可能：第一，被害人和凶手一块来到现场，然后被害；第二呢，他已经被害，这是抛尸现场。所以我们必须在全市展开全面调查，争取找到被害人的线索和那辆越野车。白老师，最近童教授有什么异常吗？他情绪挺正常的，平日他怎么上班？都是坐公交车。单位是有车可以接送的，我们多次安排过，可童教授呢就是不同意，他不愿意给单位增加负担。白老师，童教授他得罪过什么人吗？没有，像他那种脾气，能得罪谁呢？童教授是个老学究，与世无争，没跟任何人闹过矛盾。你说是绑匪另有图谋？我感觉他们是冲着配方来的，因为童教授家绝对拿不出500万的赎金。既然这样，那要及早想好各种应对办法。好，现在尽量拖吧。好。还带酒啊？
刚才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啥时候骗过你们？这2天赵局郑刚可真是大发，天天的下馆子。我还看到郑刚开了一辆切诺基在大街上过。切诺基，你没看错吧？没错，切诺基我还不认识。那天是什么时间？17号，我的女朋友给我过的生日。服务员，来瓶啤酒。超支了你自己付。哎，这，服务员，不要了。赵局，知道为什么抓你吗？我真的不知道你们为什么抓我。17号那天你在干什么？怎么着？用提醒你吗？17号是不是土城派出所抓我那件事情是啊，说实话17号我跟郑刚在他们家打麻将，结果赢了点钱，然后晚上就去老爷城蹦迪了。那蹦迪以后呢？刚才不是说了吗？让警察抓走了。说详细点。那天喝酒喝多了，和一伙新疆人打了起来，后来警察来了，把我们带走了。第2天上午才放出来。我说警察同志，这事情都已经处理完了，保证书也写了，这还有完没完呢？那辆车呢？车？什么车？装糊涂是不是？切诺基。哦，那车呀，是偷的。偷的？在什么地方偷的？什么时间？就在那个星辰小区外头，1个多星期了吧？是我和郑刚一起干的。车牌号是多少？京 A 70583。车呢？卖了。卖了？什么时候卖的？就昨天啊。卖到什么地方了？那是郑刚联系的，可能是河北，具体怎么回事我也不清楚。郑刚现在什么地方？他去送车了，他回没回来我不太清楚。带走。白老师，有我们在，您不用紧张。绑匪再来电话，您就尽量和他周旋，这样我们才有足够的时间查出他的方位，好吗？小光，别紧张，尽量拖。喂，钱准备好了吗？我正在准备呢，可是你们得宽限我点时间呀。我说了，这不可能。可是这么短时间，我到哪儿去筹集这么多钱呢？别废话，现在不是谈条件，想要童清涛平安无事，你就把钱准备好。可是你们要的是500万呀，我们都是工薪阶层，我到哪儿一时找这么多钱去呢？那好，我可以给你这条路，缺额的那部分，你拿配方顶。配方？什么配方？别装糊涂。对方的大致方位在城东南湖州地界。分析背景，声音好像是在车上，而且对方显然已经伪装了自己的声音。王所长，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了，绑匪一下子要500万，
我们家小强东拼西凑的，只弄到了50万。王所长，我求您了，把那配方给他们吧，把老童救出来。你放心吧，白老师，他们一定能够成功的解救童教授的。哎，姐，咱们既然已经报了案，就应该相信人家。绑匪是冲着唐书1号来的，他在没有得到配方之前是不会伤害童教授。当然，我们会想尽一切办法保证童教授的安全。这是4个主要知情人：周晓彤，童清涛的助手，参与了唐书1号整个的研制过程，他知道全部的配方，同时拥有这个专利。王春雨，中医研究所所长，配方的知情人之一，他是我国恢复高考以后的第一批中医药学研究生，出身中医世家，同时享受政府津贴。郭凯，是民营医药企业当中少有的几个领军人物之一，旗下的广东金星医药集团与研究所有长期的合作，同时也是洽谈唐书1号专利转让最深入的一个单位。现在谈到什么程度了？因为转让费意见不太一致，目前没有往下进行。那差距有多大呢？郭凯出价2000万，研究所开价3000万。不过郭凯私下发誓说，不惜代价也要把唐书1号这个项目拿过来。你们要把情况想得再复杂一些，可以先答应绑匪的条件，争取实际。记住，保护人质是第一位的，这点绝不能含糊。要尽快和郭凯接触。他已经从深圳往童家打过电话，知道了童教授被绑架的事情。他显得很着急，说尽快要赶回来。喂。我听到门铃响，出去一看，门口没有人，就发现地上这个盒子，没想到里边装的是我姐夫的手指头，还有这封血书。喂，钱准备好了吗？哦，我们正在想办法呢。把电话交给你右边的刑警。哦。你要说什么？我警告你，你们的一切行动全在我们掌握之中。如果你们想要童清涛平安无事，就立刻从童家撤走，让他们交出配方。再耍手段，我绝不客气。时间太短，无法确定方位。哎呦，王所长，我求您了，把配方给他们吧，这伙人没有人性，他们会把老童折磨死的，我求您了。快姐，姐。绑匪怎么知道报了警？是啊，是哪个环节出问题了呢？把刚才录音带放下。你要说什么？我警告你，你们的一切行动全在我们掌握之中。如果你们想要童清涛平安无事，就立刻从童家撤走。让林欢带着监视设备过来。是。陈队，对面5楼确实有问题。
对面那房子就是郭凯住的，就是和童教授他们谈配方转让的那个郭凯啊，就是他。这郭凯啊，为了和我姐夫谈生意，他嫌住在酒店里不太方便，想就近租房，于是就租了对面这套房子，在这住了2个多月了。是你？白老师，这位是郭凯。你就是郭凯？是啊。这是我的机票，我刚从深圳回来，进家没有5分钟的时间，我怎么能有作案的时间呢？你到深圳干什么去了？不就是为了唐书1号吗？去找共同开发的合作单位。看来你已经为了得到这个专利开始做准备了。是啊，我是不会看走眼的。有了这个配方专利，就等于有了印钞机呀。我和深圳丽联公司已经签订了合作协议，就等着回研究所谈转让价格。陈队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事和郭凯没什么关系。如果真是他干的，他完全可以等事态平息之后再回来，更没有必要把观察哨设在自己住的房子里。如果嫌犯都这么愚蠢，咱们这个职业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哎，现在我们干嘛呢？一刻都不能停，上童家。按您的意思，那就是说罪犯要把罪名嫁祸给郭凯，然后转移我们的视线。我已经安排韩丽去做背景调查了。哎，陈队长，你再这么耗下去的话，不但我姐夫性命难保，我姐的身体你也看见了，扛不住了。可是绑匪掌握了我们的行动，我在想，王所长，只能用配方来交换了。配方不能交，我们也没有权利交啊。可绑匪现在太猖獗，这种情况下，保住人质的性命是第一位的。我向领导汇报。喂，你们太缺乏诚意了，我给你们一点请示汇报的时间，晚上12点整拿不到配方，我们就不得不开杀戒。哎，别急别急，你听我说啊，你知道这个配方非同一般呀，它可不是一般级别的领导能够决定的。我不听废话，所有警察马上撤出童家，否则童教授只有一死。哎，大姐，哎，白老师，别动！是他吗？是，他就是郑刚。双手抱头。走。你把车卖哪去了？河北唐山，一个叫关外大侠的人。说他的姓名。不知道，大家都这么叫他的。怎么和他联系的？我也是通过中间人介绍的，我不认识他。17号那天你们都在干什么？17号。前天的事都记不住了？我们在赵军家打麻将，后来去了迪厅，再后来和几个新疆人打起来了。后来警察把我们带到土城派出所，第2天上午才放出来。这个人你认识吗？不认识。去脚印。交警大队已经联系过了，近期内没有接到暴尸越野车的案件。赵军说的那个车牌是辆切诺基，车主是外企公司的职员。
姐，你别哭了。王所长不是已经答应把配方传过来了吗？咱们交出配方，姐夫就没事了。可眼看就要到时间了，王所长配方怎么还没有发过来？你先别急，我马上打电话催他。既然咱们已经答应把配方交出去，就是耽误点时间，姐夫也不会有什么危险的。喂，我给你们宽限的时间马上就到了，配方准备好了吗？你不要憋得太急了。我们已经答应给你配方了。配方是真的吗？对，绝对是真的。但是破译密码还需要时间。我答应给你配方，但你要保证童清涛的生命安全。我说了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人，绝对没问题。那你说交换地点？等我电话。他们好像答应了延缓时间，但还是没讲出交换地点。你那儿怎么样？一切顺利。你好，王所长，请把那个配方发过去。对，问题是现在，你们怎样应对当前的局面？一边对童家进行监控，一边布置警力，随时赶赴绑架现场。好，就这样。刚刚得到河北警方的消息，他们已经找到了那个专门倒卖黑车的所谓的关外大侠，但是在1个月前他出车祸死了。土城派出所人证实，17号的晚上把赵军带走，第2天中午才放出来。调查失踪人口的情况有进展吗？没有，我已经查遍了全市的失踪人口资料，没有发现有与被害者吻合的情况。马上发协查通知，尽快确定死者身份，另外抓紧找车的线索，分头行动吧。明白。你看，这是赵军的足迹分析，足迹的形状、大小、着力点都与现场那个右脚的鞋印有吻合之处，那个左脚后脚跟的鞋印也与郑刚的有相似之处。能确定是他吗？80%。所有证据都摆到这儿了，足迹鉴定也证实，遗留在案发现场的那些脚印儿确实是他们俩的。可为什么总是和你确定的作案时间对不上呢？我已经做了3遍了，死者的胃内容物有60%都没有消化，那也就是说，他是在饭后4个小时被害的，也就是17号的夜里11点至12点之间。即使是推后提前，也不可能超过2个小时。这里边是不是什么地方出了差错啊？那就需要进一步确定被害人的准确被害时间。这样，我再做一遍。我已经查过了，郭凯的确是搭乘那趟航班回来的，而且深圳警方也证实，案发时郭凯正在深圳和丽联公司商谈购买配方的合作事宜，所以他没有作案时间。绑架不同于其他案件，郭凯不在，他不在，他还可以雇佣其他人吧？所以我觉得郭凯的嫌疑还是不能被排除。白老师的弟弟白小强的情况呢？白小强曾经是化工厂的一名推销员，后来辞职下海，自己开起了一家小型的化工厂，但是经营不善，负债150多万，工厂几乎破产。目前已经有2家企业向法院提出了起诉，而郭凯就是由白小强牵线和研究所谈转让的。对呀，我们一开始就把白小强给疏漏了，这个问题很可能就出在他的身上。陈队，我们下一步该怎么办？下一步怎么办？你刚才不都说了吗？喂，好。
是这辆车吗？是。车门无任何撬压痕迹，肯定不是被盗的。我已经让谭辉去查找车主的线索。宋队，结果出来了。什么结果？车内的毛发和被害人的毛发 DNA 检测结果是一致的。看来，即使不是他们俩杀的人，遗失也一定是他们干的。孙队，有线索了。车主是海口旅游公司的经理，是他把车借给了搞摄影女朋友。这是他女朋友的照片，跟被害人长得非常相似。记住，按陈队长说的话，一定知道你姐夫还活着，才能给他们配方。姐，你别给我提那陈兵了，没他们瞎掺和，我姐夫早回来了。喂，你把电脑打开，我已经把配方给你发送过去了。喂，我给你们宽限的时间马上就到了，配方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但我要和老童先通话。你让我知道他现在还活着，我马上就给你们配方。你怎么这么糊涂？别答应他们，绝对不能交出配方。老童，你还好吗？别管我，配方不能给他们。听到了吧？他还活着。那好，我答应你们。你说交换地点。我给你邮箱地址，你把配方发送过来，我这边立马放人。是童教授本人在说话，不是录音，而且还是没有背景声音。来，你再看看。确实是水藻。你再看看这两个，这个是隔离带上的尘土，这个是河水中的细沙。这么回事啊？是从被害人的衣服上分离出来的。那水藻呢？在被害人的鼻腔内发现的，可是在他的口腔和气管当中都没有找到。这就说明被害人在被害之后被沉溺在河水当中有一段时间了。这样看起来，案发现场很有可能就在河边附近。什么意思啊？童教授在绑匪手里边生死未卜，我怎么能把假配方给他们？这不是把童教授往死路上送吗？算了，你别着急，是我错了还不行吗？这2天都让绑匪给搅得晕头转向的。那我现在就把配方给发过去。喂，你们到底什么时候能把配方发送过来？你不要3番5次的耍我们，我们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目标在这里。通知林焕。是。喂，陈队，一个人都没有了。
在现场只发现一滩干涸的血迹。好的。鞣酸。李景来，我觉得这个案子越想还是有问题。这儿等我。好。再往前15里还有一个。好。姐，你干嘛去啊？我去找陈队长去。干嘛呀？说好一手交配方，一手交人的，现在配方交了，却一点消息都没有。哎，姐，你放心啊，他们俩会来电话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给他们发的配方里加了密码，他们打不开的。你说什么？姐，你听我的没错，咱们就踏踏实在家等电话。他们要想得到密码，就必须得放了我姐夫。我这不也是为了我姐夫的安全多留了这么一手吗？我担心你会把事情弄糟的。放心吧。老板，配方打不开。废物，怎么打不开？他们给加了密码。哼，真是废物。配方当然是真的。为什么打不开？我加了密码，你马上放人吧。你别再节外生枝了，就按照咱们事先谈好的条件兑现，我就给你密码。成，我马上兑现，把尾款打入你的账号。不，我们当面交换。好，你下午3点到天意宾馆315房间来找我，带上你的电脑，当我面把配方密码解开，我就把尾款给你。好，就这样。行动小组，目标在长海大道，你们要在新安街和淮海路之间对它形成夹击，然后在长海大道东口实施抓捕。明白。结果出来了，死亡时间误差的原因就在这条河上。什么意思？在这条河的河水中含有一种鞣酸物质，这种物质是加工皮革时使用的一种防腐剂。这种防腐剂可以延迟皮革的腐化时间，
实际情况是在这条河的上游确实有一家小型皮革箱包加工厂，工厂的废液都排泄在河中，尸体被沉在河水中，这种物质刚好起到了防腐作用，阻碍了死者胃内容物的腐化进程，和我们判断的死者死亡的时间正好延迟了1天。所以真正的死亡时间应该是16号的晚上9点钟左右。没想到环境污染让我们绕了这么大的弯路。也许这是个不错的论文题目。说，16号你们都干了些什么？16号？这么快就忘了？17号的事情你们不是还记得清清楚楚的吗？怎么16号的事情就忘了呢？16号我在家，哪没有去啊？16号那天你和谁一块去了江庄？是不是还在一个老乡家里吃了午饭？没有啊。我们帮他把车从坑里推出来，他非常感谢我们，约我们一起去山里玩。下山的时候，天黑了。后来，我们就把他扔在了河里。那你们是怎么把死者移尸到废弃工地的？赵军想起那姑娘戴的首饰和手包，还有手表和照相机，一定挺值钱。我们就开车回去，把她又搬回车上。到了废弃工地那里，我们把她身上的财物收拾完，本来想把她埋起来，可是没有工具。又怕碰上巡夜的警察，我们就把他扔在那儿。我姐夫他人呢？我把他安排在另外一个地方，等事情办好之后，你就可以带他走。小强，真的是你？潘老板答应给你多少钱啊？500万。砍掉童教授的手指，是你的主意？那是我和姓潘的商量好的，目的是要给你们施加压力。可他是你姐夫啊！我也是没办法了，我的工厂马上就要倒闭了，这要账的人天天追着我屁股后边，法院也该强制执行了。这2天跟你们周旋的，我也实在太累了，真想好好睡一觉了。那你就到监狱里好好去睡吧。带走。
起来。差一步，我就能得到那配方了。我忘了告诉你，让你给他们发过去的那个配方，是我们自己编的，是假的。走。也不动动脑子，国家机密怎么能允许你送人？请记得订阅频道，请记得在影片下方帮我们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